过了，看看我又发的啥。现在呢是打促销，所以买了。以前我也看着这个工具啊，但是我没买啊。但实际上呢，不用它确实很不方便啊。这是崔师傅发过视频啊，完了，以前说实话我也看着过这个工具，然后呢，我寻思就买回来得了。看了吧？大家看懂了吧？咱们修那个修电动车呢，有时候遇到一些三轮车呢，或者一些棚车呢，它那个螺丝呢是那样式的啊，带一些坑，你那个使扳的呢是不好拧的啊，就需要使这个拧。主要是什么呢？主要是这个便宜啊。当然你动手能力强的呢，也自己可以做一个，但是实话告诉你啊，制作一个很费工，还不如买个现成。当然有比这好的，4个头使电动扳手打那个当然很好，但那个特别贵啊。一般呢这个就可以了，因为那种嘛，你只要拧的时候就那么几扣，是不是啊？拧条就是这样式的，这样式紧和松都可以啊。它是这个是这个距离的，这是这个距离的，它对付两种那种螺母都是可以的。因为我们这是北方，所以说呢就无法给演示这个工具了。没看过崔师傅视频呢，看看他那视频啊，这样拆解呢很方便啊。因为主要呢那顶就那么2-3扣，你松掉那2-3扣以后呢，失手就可以拧了，很方便啊。别看它这个做的呢很简易，但是实际咱们使用的时候很方便。当然后期是吧，咱们也可以照这个改良嘛。这个呢就是有时间可以研制啊。等以后呢，等到那个4-5月份有车的时候呢，我给大家再演示一下换方向轴承的时候演示一下怎么拆那螺母，这个很方便啊。使一个，因为它就那么1-2扣，你把这2扣松掉以后呢，剩下很轻松就拧掉了哈。这个呢叫双头方向柱4开螺母工具啊，因为它是2个，上面的螺母呢是用这个啊，下面的螺母呢就用这个，很方便很轻松啊。为咱们修理工呢节省时间了，所以说工具这个东西呢，建议还是大家购买啊。有一种4方头的，就是不是3个爪是4个爪，那个呢比这高级一点，可以配合电动扳手的，但我认为没必要。第一呢是因为那个价格非常昂贵啊，那个头好像是60多不多，非常贵，没必要。咱们使这个很轻松就拆掉了，因为是吧？我说过就那几扣，你不用非使螺丝刀的嘛，可以找一个铁棍，只要这么粗的穿进去，几扣松掉，失手就可以拧掉了啊。这比你使扳的拧强多了吧？扳的用还容易凸，很好啊。我认为这个工具是很有必要的哈。好了，感谢大家。